file 较新甲电脑我做做伙无见，所以今仔有歹势个无 PowerPoint。今仔日咱是伫手簿面顶所写的，装备家己来赢生命，装备家己赢生命。今仔日过初一，我想台湾气温应该真热热。最近伫网络面顶常看朋友吼，拢放假出去咧佚佗吼，也真侪人去迄个食迄个围炉的时阵遐菜。但是咱伫遮吼，可能伫美国较无即个气氛。除非咱去迄个 San Francisco 遐 Chinatown， 可能较有遐活动。但是咱过来回想，较早咱伫台咧过年时阵，过年时阵，太太拢真无闲吼，爱拼厝内，爱准备围炉要用的菜。爱去买真侪物件，爱煮爱卤，但是出去准备遮个时阵，太太做一项真重要的代志吼。咱拢有一个习惯，过年时吼爱穿新衫，穿新个，爱甲囡仔穿，当然爱有着家己穿吼。即无趁即个时阵要当时买。所以出去买衫了，是说买衫，买菜买30分钟，爱去看衫看2点钟哦。所以伫年尾的时阵，咱拢会准备家己，准备咱的一家要来赢一新的。我头仔有甲遮青年讲，今仔我有啥物穿真正均好吧。因为今仔日本来是应该爱去部队，但是我甲伊请假。日头早咱像姓氏内底伊原写讲爱做基督的兵丁，昨昏转来阮妈妈咧教囡仔唱个姓氏内底新年的歌，我今仔毋唱新年的歌，唱讲要做兵的歌。但是伫以弗所书6章11节到18节，有写着讲，咱爱穿着上帝所予咱的正甲。以弗所书是保罗所写的话，要写以弗所教会话。当保罗咧写这个话的时阵，迄当时伫罗马的监狱中间。看到侪罗马士兵，有的是咧顾监狱的，有的是伫外口咧巡逻的。逐工看，看到因所伫的、因所穿的、因所刻的，就遐个写今仔日，是以弗所书6章11节到18节的所在。即个中间，是这个，伊这写讲，咱爱穿正甲来甲魔鬼来征战。爱穿着这衫来对付魔鬼的攻击。咱伫新的一年中间，咱拢有准备穿新衫的过程。但是今仔日我特别要透过这圣经节，咱大家来思考，咱要安怎准备咱家己迎接新的时代。伫这段圣经节，对11节到18节中间，我第一个要甲咱提起来分享是，爱认捌咱的对敌，认捌咱的对敌。
今礼拜我伫囡仔时间，有甲囡仔讲，当阿东甲夏娃受到魔鬼的引诱，离开上帝。因为真多，甚至要立起来，我要上帝看到。然后伫迄个中间，人必须要经过死，做的代价就是死。这就是撒旦上大的作用，伊就是要互咱离开上帝。伫2礼拜前，我有讲到内面有讲到，魔鬼吼，毋是拢迄个现出来吼，真可怕现出来。魔鬼会透过真最光明的天使的形象，出现人的面前。今日吼我穿军服嘛，所以刚大讲一寡美国边的代志吼。咱拢知影即马美国有真侪士兵去到伫阿富汗，吼，其实伫遐做侪兵仔转来吼。断骹断手受伤吼，我想因逐工出去，逐工拢有兵仔出去巡，伊巡落中间，毋是逐工拢掠穿遐相济吼，因为安尼对方嘛死真侪。伫美国兵仔出去巡落中间，上惊，我就是一个迄个名词吼，叫 PED。PED 的意思吼，换做台语做组织炸弹。每一个家庭内底拢加减会传一寡物件，但是有一寡物件，伊会晓做，利用会诚做炸。遮个人甲物件摕去外口，台个，等美军较伫行过，行过就会爆炸，就美军死去。遮个美国士兵出去压力真大，当然啦，出去当时也拄着人，咱讲做游击队吼，来对着用走出来，前掠起来甲伊拍。但是对伊搁较大压力吼，是即抓出去，毋知搁会拄着啥物炸。我会记我去受训的时阵，有一个朋友较早伊拉克的时阵，伊讲伊规个车队安尼拄着炸。伊坐迄台车炸一个饼，上惊就是惊，你看袂到迄个对敌是啥所在，对敌的攻击是啥所在。伫咱今仔日圣经内底有写讲，是要抵挡遮个。办证事的，即个掌管的，以及暗示即个君王，以及天中派的士兵，这就是写撒旦。撒旦，我想无一个小一个人吼，会徛伫遐来讲，我要甲你拍哦，我要甲你拍哦。所有的兵、所有的军，伊拢会秘起来，等人来，则出现甲伊拍。所以其实上惊毋是惊讲看会到，上惊是惊看袂到。伫马太福音第10章28节，马太福音10章28节。马太福音10章28节，安尼写：遐个害死身躯、害死灵魂的，袂害死灵魂的，袂得惊伊，独独迄个袂灵魂甲身躯地裂的，较着惊。看会到的，咱无需要惊。上惊的就是惊这看袂到，撒旦的作用。
伊要互咱离开上帝，互咱有罪直到死。所以第一个，咱要穿正甲进前，咱要先知影讲，咱的对着是啥。今仔圣经早内面有写做物件，伊讲恁着穿，恁着用上帝专有的正甲穿伫身躯里。啊，你这正甲有啥物货？我今日甲咱三角的思考第二点，咱爱认捌，咱爱装备，咱有啥物货？今日看我穿即书吼，我才有摇过吼，摇大。啊，迄个这个战斗靴，我今仔刚刚穿安尼来吼，加甲足好走，无像平常时啊穿西装要走啥，较无方便，今仔穿这真好走。当然，阮伫去到受训的所在，阮到伫部队，阮会领着阮所需要的物件，爱一项一项摕起来看，这是啥？这是啥？这是啥？这要输的，爱认捌这。伊今仔圣经中间伊讲，恁着穿正甲，啊，这正甲有啥？有腰带，护身镜，有鞋，有盾牌，头盔。有剑，这个装备咱就会当出去教小者。但是，咱即马都会当想象吼，这个物件是要创啥？有当时阮伫部队吼，敢去摕着物件，这是要哪样？我真正摕，我有一个护目镜吼，啊伊我平时吼内底爱放迄个有度数的镜，啊我拢毋知。我摕着内底要放的镜是摕着衫，我知影一副吼要安尼用，啊一副足大副的，啊会当凹，会当凹做无共的角度，我摕起来，这是要放对啊，这是要安怎用？我领着装我需要的物件，但是我袂晓。有人甲我教讲，哦，这是爱放啥物所在，啥物时阵你需要摕出来。咱今仔来看，伊讲第一项，你也有腰带。伊讲爱用真实来做腰带来行，用真实做腰带来行。然后知影罗马时代的人吼，穿的衫甲无共吼，可能甲像圣华地方穿即款，安尼一领到底。啊，所以其实你穿一领咧，长砍到骹，你要动无好动。犹太人伊完共款，因咧穿插伊完是安尼一领长。你要动的时阵，特别是你要出去旅行的时阵，伊第一项代志，下腰带下起来，就当开始振动，也较好振。嗰落是讲第一项代志，你要用真实做腰带来下，你下腰带了后，你就会当开始振动。什么是真实？这里英文内底讲 truth， 啥物是 truth？ 就是伫圣经内底讲，咱所信的上帝是真搁活的上帝，咱所信的上帝是有疼的上帝。咱所信的上帝，因为疼咱世间人，将伊的独生囝赐予咱，透过耶稣基督，咱的罪就赦免。这就是真实。过来讲，你爱穿用义做护身镜来穿，咱可能较毋知影讲护身镜是啥物吼。啊，毋过咱若去想象罗马士兵吼，因遮拢顶半身拢穿一个敢铁的物件吼，会当保护你的心脏啊吼。啊，用做咱即摆的装备，可能叫防弹背心吼，迄警察拢有穿嘛，穿一领伫
上半身才来扛，用义来做你好心境，因为义就是上帝公义，上帝公义在保护咱，所以咱袂计较咱的命失落，因为上帝透过耶稣基督赦免咱的罪，咱会当得到啊，咱袂失去咱的心。 然后，真趣味写讲，爱用和平福音，真做咱的鞋穿伫咱的脚。有穿鞋，咱会当出去行路。我今日即双鞋啊，看来甲布鞋差不多吼。这伫美国吼真侪较特殊的部队吼。 伊即双鞋仔真好穿，所以一寡需要行足远的兵吼，因拢会穿即款鞋仔，真轻、真好行、真好走。而且写讲，你爱穿特别的鞋仔，你无凊彩穿其他鞋仔。什么鞋仔？和平福音。即个和平福音真做咱的鞋，咱就会当行出去。 有迄个目的，我穿即双鞋仔，我知影有啥物目的，我爱行出去，甲其他遮个兵行出去。我就甲而且讲，你就爱用和平福音，当做你的鞋来穿，穿的即个鞋仔，行出去，将即个福音传出去。 咱即马规身躯穿好啊吼，还袂穿完全啊吼。你啊物件保护你，咱头拄有一个护身镜穿，你的身躯顶当保护你的身躯，保护你的心。但是则讲，你就要用心做你的品牌，心做你的品牌。 品牌功用就是较早迄个时阵吼，因拢掠较长的迄个叫，袂使讲笑吼，会当笑拄的物件吼。啊，当然用写字吼，圣经内底记载啥？写花字。啊，所以物件来时，你要一个物件刻起来动。什么是咱的品牌？信。 信就是咱的品牌。啥物是信？相信耶稣基督，相信上帝，真做咱的品牌。拄着危险，拄着魔鬼的攻击时阵，咱犹原坚信上帝是咱的主，耶稣基督的救恩。 这就真做咱的信仰，这就真做咱的品牌，会当保护咱。用拯救真做你的头盔。我今仔无走我迄个军的迄头盔啦，伫咧保护你的头，但是写讲用。 拯救真做你的头盔。伫咱读圣经中间，咱检查读过吼，记载讲上帝伫咱的头壳顶有对救赎、救恩的记号。咱已经得到耶稣基督的，透过耶稣基督，咱已经得到拯救。 对着的中间，上帝知，咱是会惊，咱是会惊者，迄要真做保护咱头重要一个器具。咱有品牌，咱规身躯穿好势。当魔鬼来攻击的时阵，咱也品牌动。
但是咱医院还有需要一个武器，将魔鬼赶倒去，赶互伊走。我就写讲，咱就用上帝的话语，成做咱手中的剑。当耶稣受到圣神的感动，到伫旷野40天的时间，魔鬼的试炼来到伊遐。魔鬼3摆引诱耶稣，要叫伊离开上帝，要叫耶稣拜伊成做上帝。但是耶稣最后甲魔鬼讲：撒旦，退去！上帝的话语，用着上帝的话语，将这个魔鬼赶离开。咱手所举的武器，的剑是上帝的话。咱头路讲，咱爱第一认捌，什么人是咱的对敌？过来，咱爱认捌，咱所有的这物件是啥物？这物件要安怎样？第3点，咱爱信任咱的这个神，爱信任。我去训练的时阵吼，一个所在叫，反正华语叫胜利塔吼，迄英文叫 Victory Tower。啊 ，Tower 是啥物意思？是足悬的所在嘛。啊，要咱 Victory， 你就是爱爬去，然后搁对面点落，啊去吼，去爬楼梯，差不多4楼悬啊5楼悬，哎，爬到入去，啊，要安怎落？加一条绳啊！一条绳啊绑落，啊，你爱用来跳落来骹，啊，毋捌跳过啦吼，敢看到迄个塔呢？哦，哪会遮悬？啊，要安怎落来？加即条绳啊！啊，即条绳啊要安怎用？你着爱去另外一个所在哦，摕一个绳啊，啊，绑伫你遮，绑条的，啊，走面顶对啊，面顶有哪着？啊，看迄绳啊，迄久吼，哇，这绑个，啊，落来敢会转去啊？是安那？我来教我讲，你爱相信你会做，你爱相信即条绳啊。当你有信心，你相信即个时阵，你就袂惊。一寡教官伊较早捌伫迄个，伊叫伞兵啊，咱伞兵吼，跳伞、登山。当你无法度信任你脚接偏个降落伞的时阵吼，不管安怎，你绝对无法度跳入去迄台飞机。你必须爱信任你所有的物件，你爱信任迄个物件会当保护。伫今日的圣经节最后安尼讲，用逐项的祈祷甲恳求，时时圣神来祈祷，坚称即个就隆重的圣道恳求无亚神。祈祷，伫祈祷的中间，就是咧受训练。我会记我甲迄条绳绑好吼，绑者，哦，那只红，真疼。然后去到面顶，讲来你放轻松吼，啊，稳稳啊甲坐落，啊你骹吼，你身躯甲骹变90度呢。哦，足惊，啊，毋敢看伊骹。讲来，用跳的，跳开，手放互开，然后咱向去缩起来吼，即手动起来，啊，你骹搁准备去留迄边。啊，我呢，当开始第一步上来啦吼，
放开，哦，动来，会使呢。来，再来用一个，真好耍。第三个就到涂骹，到涂骹了，有信心，想要搁起爬，想要搁跳出来。所以，遐三兵哦，我捌问过，我讲，你第一摆跳出迄个飞机的时候，你迄阵感觉安那？伊讲，一个兵仔讲，惊到强要死去。伊毋捌跳过啊，跳落，迄个不归路啊，对吧？你若我倒去退来，若失败就 game over 啊。但是因跳失败了，即个物件有作用呢。做人吼，愈跳愈有趣，因为伊慢慢已经知影要安处理。练习了，知影要安用，需要练习。上帝甲咱讲，我互你这个装备，你要安用，你爱练习，较知影要安用。今仔甲咱讲，你着时时，着逐项来祈祷，以信心来祈祷。就隆重性的祈祷困去不要死，练习，平常时练习，到伫需要的时阵，你就知影要来。有做侪兄弟甲我问讲，老师啊，你平常时啊去部队你咧创啥？甲遮差不多啦，爱讲道啦吼，爱带遮个兵爱。家己做协谈，其他的兵爱做因的训练。赛车爱去练赛车，你著会晓赛车，有啥练赛车？赛的物件无共吼，赛的地点嘛无共吼，开的地点嘛无共吼，毋是开高速公路吼，开迄弯弯翘翘迄款，搁较重要，阮是病院吼，你伫即个路无平所在，你免互一个受伤的人后壁，无阁受到搁较大伤，因是需要训练。赛车开车，大人拢会晓，但是伫正常所爱开的车，敢会超无？当伊需要的时阵，因就已经会晓要安怎处理车。我咧病有做做护士。会晓做紧急的一寡简单的题，手若断去，炸一个无去，免指挥，有一条指挥带，爱紧拔起来。我一摆去到伊遐讲，恁咧创啥？伊讲，我咧练这，请不恁来做伙练。我讲好啊，反正我即摆无代志。然后看伊，来。阮即摆要开始哦，即条大互你，算时间，1分钟以内你爱处理好势。我讲好，安看伊哦，1分钟好，好来透开。即摆你目睭闭，袂使看，1分钟以内爱用好势。目睭开看吼，真好用哦。目睭闭起来，看目睭，爱用摸的。为什么我爱练这？伫正常的时阵吼，无火，你嘛需要爱做这。当你练习，你习惯，你知影要安处理后，你就会当做这个代志。信任你这个装备，这个物件会当救你，会当保护。但是信任了后，咱时时有练习有训练。上帝正教，互咱，咱大家人拢
新的一年，咱就要备办家己来迎接新的一年。咱需要时时来练习训练咱家己，因为撒旦的攻击，袂因为每一工爱放假就无去，时时伫咱的边仔，是咱所看袂到，看会到的可能有惊，但是上惊是看袂到，当时要来咱毋知，咱准备好咱家己，准备好咱家己迎接新的。像咱头拄所唱的圣诗，当咱有准备好，最后基督平等的时，对上帝的圣意，对上帝的眼光，就要甲咱同在。咱就要大声欢喜，上帝所为咱安排的路程，大声来好好唱歌。请三甲头来祈祷。只想天父感谢你。新的一年开始，旧历年新的一年开始的时，阮阁三甲来看你的话，你会阮知，阮会真做基督平等，真做一个基督平等，阮所需要才真理，你已经互我。今日阁一摆，透过你的话所教示我。互阮知，阮着爱穿起你所互阮即个正教，准备好阮家己，特别军队你的路上，时时拢有魔鬼、撒旦所来攻击，恳求你帮助阮勇壮，互阮有对你来的信心，对你来的平安。即个路行的时，虽讲有撒旦的攻击，阮知阮要安怎抵抗。最后，阁一摆恳求你保守阮、引带阮，伫阮每日练习的中间，恳求圣神甲阮同在，时时祈祷倚靠你，就安尼，阮会得到对主来得胜。阁一摆献上阮的感谢，阮来祈祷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。